来华视最国际的节目现场，在新的年度里面，中国一些对外的人事异动非常值得台湾来注意，包括秦刚、王毅跟台湾非常有关联的国台办的主任宋涛呢，都有一些新的这样子的一个氛围出现了。首先，我们就带你来看现在最新的人事讯息，就是有这个战狼之称的秦刚哦，他现在要接任中国的外交部长了。那我们先带你来听一听哦，他之前的战狼风格。I firmly believe that the door of China-U.S. relations, which is already open, cannot and should not be closed. This is the trend of the world, the call of the times, and the will of the people. 我们刚刚看到的是秦刚在担任中国驻美国大使的一个发言哦。那我们节目现场呢，这个张老师继续，我们就来请教你。其实秦刚之前哦，也被人家称说是这个战狼哦。那他之前其实呢，据了解，曾经在一场中美的闭门会谈里面啊，还跟美方呛瞎说，在一份很不高兴的这样的互动会谈之后说。闭嘴！所以当时引起了大家非常大的一个争论跟争议哦。那秦刚我们知道他今年56岁，号称呢是最年轻的中国外交部长哦。他曾经担任过中国的驻美大使哦，以及呢中国的外交部的发言人哦。张老师是不是请您一下，先我们谈谈秦刚这个人的个人的这个特色哦？他是天津人哦，您怎么样观察这位战狼现在升级做中国的外交部长，会不会成为这个战狼的加级版？那中共外交官，大家看到哈，这3位都是中共外交官出身的人哈，大家看他长相其实都差不多的。好，这个就是一个标准的这种中共涉外人员的一个标准的训练跟经历。这习近平已经执政这么长的时间了哈，好像这些人现在能够居于高位哈，好得到习近平的这个重用哈，应该都是非常服膺习近平的意志，而且能够对习近平交办的事情哈，好能够。这个办的相对让习近平满意的，以王毅来讲好了，王毅这个其实在外交的这个资历非常深厚，他也当过驻日大使然后当过外交部长啊，所以这个对于这个中国最重要的美国、日本这2个这个邻邦都有非常清楚的了解。好，那这个秦刚呢，他这个在驻美的时候呢，这个态度非常强硬，好，这个让这个中国老百姓觉得说，美国这么强大，我们也没有怕他，好，所以呢，这个特别在这个时候呢，好得到了这个外交部长的任命，习近平的重用。那宋涛呢，好，这个跟大家特别解说一下，宋涛现在是国台办主任了哈。那他这个人呢，其实呢，在福建时代他就是习近平的部属他年纪大一点67岁那这个习近平呢对他也非常重用，所以他之前的职位是中共中央的对外联络部的部长。好，这个也是一个党职，好处理的是相关的像统战以及其他国家的共产党的联系所以呢，这个在之前跟这个北韩呢，就是朝鲜的这个交涉里面宋涛曾经被指派作为这个习近平的特使，跟金正恩打交道的因此在这个时候呢，他出任这个国台办主任代表了这个习近平其实对整个对台工作的这个布局跟过往是不太一样的。好，怎么不一样呢？以前用的人好像刘捷一啦、张志军这些人强调的是他们在台湾做的这些草根性的工作。好，所以呢，就是有很多的台湾的朋友啦，好，曾经来台湾啦，好，这个跟台商很熟好等等。但是呢，现在这个宋涛其实这方面的经历相对来讲少一些。好，反而重视的是党对党，好，尤其是跟其他国家的共产党、地下党，好这样子的关系。所以我想呢，这个代表习近平的对台工作有一个新的思维出现。对，而且呢，我们知道宋涛其实前几任的国台办的主任都是有中央委员这样的资格，其实宋涛并没有所以有人就衍生说，就是说，相对于王毅也曾经当过国台办的主任那么先前几位都有中央委员这样的资历，那么宋涛他其实并没有，有人就解读说，这也可能是习近平呢要直接把手呢伸进对台的系统，老师怎么看？第一个宋涛19大的时候就当过中央委员了现在20大没有当这当然大家有点摸不着头脑。一方面说可能他年纪大了那另外一方面来讲这个习近平到底什么样的布局，我们之后再观察。不过中共呢对台工作有一个叫中共中央对台联络小组工作小组，好，这个小组的小组长就是习近平。换句话说呢，国台办主任不管换谁其实都是习近平对台工作的执行秘书而已，是一定都是听他的所以现在换谁也好，这个从以前刘捷一到现在宋涛其实都是习近平亲自在抓这个对台工作。国台办主任呢就是执行秘书或者是处理相关的联络性事务性的工作这样而已。
谢谢北医大的张国成老师跟我们一起关心中国最新的对外人事异动。嗨，我是映彤，记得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并且要开启小铃铛哦，站起来。